牙科诊所，外面看起来很亮堂，感觉很容易走进去，气氛也挺好的。我右边上面和下面的牙都疼，我也搞不清楚是牙肉疼还是牙齿疼，一直有那种一抽一抽的，还有点刺痛的感觉。吃饭的时候特别疼，所以我都只用左边吃东西。您刚来检查的时候说右上边最里面的几颗牙都疼，是吧？我按您下巴的肌肉的时候，您也说疼，所以呢，我让您牙齿上下咬一咬，试了一下，但是您并没有说哪一颗牙特别疼。可是等您咬了一小块软棉花的时候，您就说只有右上边从里往外数第2颗牙疼，是吧？这不是牙齿或者牙肉的问题，那种疼啊，是从您下巴的关节和肌肉来的。这种疼不是牙齿引起来的。在我们奥伯曼氏牙科，您的下巴关节只治疗了1次就不疼了，治疗也顺利结束了。如果您正为下巴关节疼的事发愁，那您现在知道该怎么办了吧？下巴关节不舒服就来奥伯曼氏牙科。